在新疆久未提笔，此刻回首，我想人生大抵是一列单向往前的列车，青春便是你我都流浪过的一处地方。这里，这里啦！座位都能搞错，赶不上五百的演唱会，你负责。座位过来。你好，请问这个座位有人吗？那打扰了。他是不会发现的。开始飘起了白雪，忧伤开满山岗。等青春散场，那时候总是念着一眼就是一辈子，在黑暗中往后想起才觉错过也是极美的。走吧女孩，我与你诉说过听闻的那些恋人，你想必记得。我的脸歌你迎风迎着，你曾笑说相信他们不过是恋了一场风尘，没能唱给你的歌曲让我一样。我却要说与相爱之人分别是约定必经的战斗。就像这趟列车人来人往，他总会等到下一个乘客。行车至此，有些风景一个人看也挺好，两个人看或许也不错。哦，对了，路程虽远，索性看着良人相偎，倒不觉闷。路途还很长，就好好睡一觉吧。只怕这一趟车驶慢些许，再慢些许。念你，等你至此，此生甚是值得。先生，待他日再相见时，定要与你挽手重游一遍这世间故地吧。好久不见。终于到了。如果没有遇见你，谢谢你这么长时间的陪伴，我将是会在哪里，日子过得怎么样，人生是否要珍惜，也许认识某一人，过着平凡的日子，不知道会不会也有爱情甜如蜜。任时光匆匆流去，我只在乎你心甘情愿感染你的气息。人生几何